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勺子。今天晚上出来摸螺，因为今天白天天气不错，所以出来看一下有没有螺。这里发现了陆螺。 这大陆螺，这个位置这陆螺很多，就在我们正边上。这个缝里面，这个比较，这个围久了就憋，这个憋。这个螺灯光一照，它就爬走。 哇，这爬得好快！在这里，这陆螺跑得老快了。这个又跑，这灯光一照它就跑。啊，这边还有一个。哇，这个大个。 一个顶3个，这两个还有一个小螃蟹。这晚上这小螃蟹好多，都出来吃微生物。 这里有个螃蟹，这里有个螺。哎，这里还有更大的螃蟹。哇，这缝里面啊4个。看一下，这里应该有3斤左右啊。我们把小的挑出来，啊，煮一点啊。啊，现在要回去了。我们这一片都捡过去。 这里地方比较小，然后现在就回家了。啊，到家里称一下。到店里啊，我们晚上出去捡了1个小时。有2斤7啊。 啊，我们还有一点别的什么螺，辣螺，好像还有一些牛眼螺，就把它挑出来。啊，大个的明年拿去卖啊，小一点把它挑出来。再挑完剩2斤半啊。那我们今天视频就拍到这啊，喜欢我的朋友点个关注哦，拜拜，谢谢大家支持哦。这刚拿回来的螺很活跃哦，要爬走。